过几年了，5年了，他到5岁才说第一句话，而且第一句话不是爸妈，是从前没遇过。没遇过。OK。看，这个是我们大脑里面的肌肉。西医现在最多讲脑功能出了问题，就是这个细胞的发展，因为那个数目不足。那为什么数目不足呢？我们要这样想，小孩子怎么样？一出生，小孩是不是拥有所有的脑细胞呢？对不起，不是。小孩子拥有50%左右。是最主要在哪？最主要的还是生理功能，能吃能喝已经不错了，明白吧？但是第一年，它最主要发展是这是有原因的，这个排列，这个排列不是随意的？是因为它先有这是生理功能，差不多整个脑50%的细胞都是生理的。他懂得消化，他懂得排便，他懂得呼，他懂得睡觉，都懂，跟成年人差不多，都差不多。但是他的运动功能没有出来，小孩都不能跑，顺序的，要发展是情绪，要发展是写家，奇怪。小孩没有心机的时候，没有学到数学的时候呢，都已经懂得交朋友了，明白吗？跟爸妈的互动，谁可以欺负，谁不能，都懂啊。没有心机之前，已经懂写交了。而且这个是一个脑细胞出来了。1岁大概脑细胞是70%，到6岁是80%，到12岁就全出来了。所以我们说，如果有个小孩有脑功能失调，我们不叫他病，他没有病，只是他应该出来的细胞没有出来，出来了他可能比较强，所以他不工作，是这样。所以呢，这个是他们发展。所以为什么我们不需要在3岁的时候、4岁的时候强迫这个小孩学个相对论，学个宇宙佛经是什么？没用的，他的大脑没发展出来。人家都还，现在都懂这个朋友，都懂得跟其他人怎么交往。可能更有效，更好。OK， 但第二个部分，那有些人说，那很简单啊，如果你有一个能力，把没有孵化出来、没有发展出来的细胞能发展出来，那我的孩子就肯定是非常聪明了，那不一定。我们还有后天的这个训练，家庭的教育，学校的教育，为什么呢？就是脑细胞出来了，它没有功能，没有连接，需要后天的培训。OK， 比方说运动技能，我们看到一个球过来，能不能拿住，能不能记得吗？我们去北海道，那个很好笑的。我从前在大学里面学棒球的，觉得这个挺好的。去到日本，有一个可以放一些银币，里面他出一些球给你打了，一甩甩什么？肯定是专业选手的这个。你去球速是大概是130公里每1分钟0秒钟什么是什么？来，这个球出来，还没飞好。但这个需要很多练习，就每一次练习的时候呢，脑细胞在激活，
这个脑细胞这视觉的脑细胞在激活，然后呢，运动的脑细胞也在激活，然后它就产生一个联系。脑细胞一定跟脑细胞联系才有动脑，所以我们不能说，哎，这个好像是天生就聪明，不可能，不可能。记忆力很好的小孩，是因为他真的是用了很多功夫去记东西，让脑细胞激活，然后产生联系。如果这个联系不好，再好的脑细胞也没有。我们不能忽略这样一个非常忽略。但是，如果脑细胞没有出来呢？那现在北京，我做了一些功课，就是针对自闭症，可能或者是唐氏懂的吗？唐氏，或者是脑瘫，他们做什么？做训练。康复训练。在语言训练。按摩。我说是，这个训练是做什么呢？就是让脑细胞跟脑细胞连接。但是如果这个脑细胞还没出来，连什么？太大了。这个当然有一些专家是这样讲：如果我们不停的给孩子一个气质，可能会引发这个脑细胞发展或者发育。可能我们有这个研究，我们有很丰富的这方面的研究资料，就是如果要一个脑细胞要发展，脑细胞是怎么发展的？有没有想过？我知道很专业，对不起。OK， 脑细胞首先大脑里面有一些我们叫胶质细胞的这个我们前驱细胞。什么是前驱细胞？就是它本来好像是干细胞，大脑里面的干细胞，但是大脑里面的干细胞跟身体的干细胞是分开的，不一样的。大脑里面的干细胞叫radio cell，是胶质细胞其中一种。我们去说的时候很多的，但是它好像一个鸡蛋，没有孵化出来的时候一个鸡蛋，它不是一个小鸡，更加不是一个母鸡，明白吗？它这个。但是这个鸡蛋怎么可以变成母鸡呢？这个，不是很多人懂的，这个非常之小有知道。现在大部分的医学研究都在想这个东西，直到2005年有一个很丑，有一个脑外。是学中医的，而且在英国开了一间中医大学，有中医的想法，发现了什么叫先天元气？这个名字我听了很久了。先天元气。没听过？我们是中国人吧？元气就是祖先给你的气，一出生就有，不需要后天气的，不要拿了，一出生就有了。好，听过这样讲吗？还没有 ，OK， 对吧？那我再讲中医就不能讲了，这样。没问题，慢慢讲。原来我们的大脑呢是动的。这个是1936年已经发现，是头脑在动，不停在动。因为我们有一些叫CSF 是什么？脑脊髓。脑是念得不好，脊椎的脊，午睡的睡是的，脑脊髓液是的，这样。脑脊液 ，OK。那为什么呢？我可能有一些心理的障碍，这个名词其实很主要的，很重要的，但是我讲了5年还是讲不了。其他的我去台湾的时候，其实我一句普通话都不懂讲。
这我现在讲的不光是学了3年时间学了，但是这个词，我讲了几年还是讲不好，怎么念？脑子。一般我们用翻译脑积水，脑积液。脑积液是。这个脑积液在大脑是把血过滤，然后呢出来一个透明的没颜色的一个液体，然后在大脑膨胀，头脑会有跟着走，这个很主要。然后那个这个水就跑到那个脊椎里面，然后呢这个脑就缩小，所以我们的脑是这样的。不停的这样一收的，他们叫 primary respiration， 就是这最主要的呼吸，人类最主要的细胞在大脑，在大脑的呼吸就靠这个大脑，跟我们叫做颅脑运动，颅子因为这个是因为脑在动的时候，在膨胀的时候呢。骨头一定要配合嘛，不可能这里面在站外面不动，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头部有关节的，那这个关节有骨缝。OK， 这个一开一合，原来能产生光线的光，而且是这个光。产生一个讯息，让前驱细胞，这个我都是知道了1年了。OK， 产生前驱细胞。从前的美国的专家都知道，如果但凡这个颅脑的创伤影响到这个颅脑运动，这个小孩一定发展的不好。这个1936年你知道。1936年，卢沟桥还是我们的。这个膨胀，这个受出一讲一疏，我们在产生一些光，这是光什么？原来我们后来就知道这个是380我们讨论光的时候是用它的波长的。380是380纳米多长，这是最靠近紫外光的这个紫光，这是你们刚拿这个灯，就是这个灯。380，如果你上网可以找380 nm 就是nanometer了，你就可以看到很多文章。原来如果我们小孩的大脑里面没有这个光，我们这个大脑细胞都不发展，而且更主要的就是，如果我们甚至这个光没了，我们出癌症了。如果没有这个光，所有致癌的东西就是把这个光搅乱的一个光，这个东西把这个身体能发这个上半年这个光搅乱，给你看，试试看，找不找到？可以吗？这个懂了吗 ？Photo 就是光 ，Retest 这是脑细胞的修补。现在有就是匈牙利啊、俄罗斯，他们这个美国没有。为什么现在医学这么难？我等一下你讲，因为东方跟西方，南方跟北方有分开的。俄罗斯发现一个这个专家是匈牙利的。他说：“这个，如果我们的大脑的那个细胞的 DNA 受到破坏、受伤，我们可以用这个380，可以让它修补。光
光对身体的修补，现在是2005年，因为 NASA 是美国太空总署，因为他开始要航天远程航天，听得到吗？他们需要把这航天员送到火星，送到火星，他们说，如果太空人都大气层外面呢，我们要接受很多 UVC 的。现在你们怕这个斑是 UVA 的，这是 UVA 的 ，UVB 意思是癌的 ，UVC 是1个星期就有癌症。他们就发现，原来这个航天员在太空如果要飞行2年，不可能，一定是癌症的，明白吗？他们又发现原来用这个沙拉米就可以把这个癌症这个破坏的一个细胞可以修复，这个是其中一个我们能搞好自闭症或者是脑瘫最主要其中一个武器，而且这个研究还是很新。这是我们用的哪个机器在说？一个就是照亮的那个。指示的那个，不是男的，这是指示的。我们没有吗？没有吗？绿色的光吗？不是。绿色是做静脉的。不是我们那个照射睡觉用的那个是扁食的吗？那个扁食是红外线。慢慢讲。那三个自主的那个。等一下，一步一讲，一定要讲到的。等我们讲到我们的处理的这个小孩脑部的技术的时候呢，我们再讲多一点，好吗 ？OK。第一是天生的，出生的时候如果受伤，如果是基因出问题，脑细胞的数量不足，或者是脑细胞的健康程度不好，那我们的小孩肯定是脑功能不失调。然后那是一条人叫他笨，算了，没有孩子笨，就是生理问题，就是他会有问题，硬体的问题。第二是软体问题，硬件、软件。是件的吗？硬件和软件。件，我们就单位翻译。谁跟我说是硬体的？台湾啊，台湾有硬体、软体啊。真难看，新加坡可能是他们总会。OK， 第三个就是我们训能技术里面很主要的，就是每一个脑细胞其实是需要能量才工作的嘛，没有东西是都工作就不好了，你的cell phone没有充电都不能打出去。这个很简单，但是脑细胞究竟是用什么能量的？现在的西医学是说是葡萄糖，要葡萄糖就行了，这太粗浅，太粗了，大脑这么复杂，怎么可以葡萄糖就行啊？你说的，但是。当然我乱讲的，我们有几千个不同的研究可以讲，大脑需要磁场，我需要 magnetic field， 需要磁场，我们需要光，我们需要电，我们需要电子，需要电子，也需要温度，很多。但是我们今天不是学医吗？你们不是吗？就听而已吧。学医是2年的。OK， 当然还有营养，因为大脑有几个部分有大脑有没有新陈代谢？请问？没有，死就死掉了。一出生的那个成年人，到你死的那一天，如果他不是比你早死，就是更明显的，明白吗？这个脑细胞我们好好的对待它，脑细胞是没有新陈代谢的，我们皮肤是有的，
28天嘛，你就想，28天是12岁，非常健康的女生，男生就行，男生就25天、29天、30天。我现在60岁了，我们是55天的，啊，那句谁讲的？是张力嘛，算力啊，脑皮脑骨，我们的皮都老了，我骨头都老了，因为没有新陈代谢嘛，旧的很久都没有走，新的没有出来，但是脑细胞是没有，脑细胞一出生，这个到死都是这个，死掉就是死掉，还有没有出来，就是小，就是没有出来。脑细胞的出生、这发展有关键期的，这个时期是出这个，过了这个时间，这个不出了。所以我们经常叫家长早一点来，不要搞到19岁、19岁，很难搞。不是不能搞，这搞的方向不是一样的，很难搞。早一点，越早越好。那我的学生从小带婴儿来的。出生第2天就来了，就在做这个脑的按摩，那种脑细胞的生成的细菌，是这样的。我现在讲的是这样，越早越好。过了，就是过了，明白吗？我们跟孩子算年纪是算几多天的，不是算几个月，跟这样不是几个岁。是几多天的，这100天、150天、200天都不一样。过了，这是过了，还好，好消息，好消息就是我们也找到一个方法，就是就算这个小孩已经过了，就算这个脑细胞某一个部分的脑细胞已经永久的小了，没办法增加了。但是我们还可以做一些工作，就是把一个脑细胞做2份工。现在的发展是这样，又是谁发现的？又是 NASA， 美国太空总署。等一下再讲，等一下到再讲。OK， 所以不要担心，我是怕引起恐慌。为什么已经是30天了？25天之前了怎么办？不行，不，可以的，可以的。OK， 营养，我们大脑里里面的营养还有生成的，对，我说脑细胞不能没有生成代谢是不完全对，脑细胞有2种，一种就是我们叫神经元，另外一种叫胶质细胞 ，glial cell 是有生成代谢的，胶质细胞是有生成代谢。脑细胞在这个神经元是没有，因为神经元是没有生成代谢，所以不会有癌症。我们在脑的癌症全是胶质癌，胶质细胞癌，是吧 ？OK， 就是说，如果我们比较全方位、全面看一脑细胞，首先我们小孩如果有脑功能很好，首先有足够的细胞发展出来，然后有足够的训练，有足够的培训，教育是非常重要的，这第2项。但是没有第1项，第2项就难很多。你教育是什么？教育就是这个训练，就是不停的抛一个球过来，我们就接住。起初是接不住的，慢慢我们的手脑协调越来越好，速度越来越快，不是脑细胞跟脑细胞的沟通越来越快，那我们就能接到这个球。这个是训练出来的，这是后天的，没有这个更好的脑的也是没用的。所以我们不能否定这个教育的不行的，但是我们做什么？但是没有脑细胞出来，那教育有慢很多，要2方面一起做才行。这里我没想到。OK，
脑筋很清楚，然后我们就这样。但是说呢，我们要4个条件呢。第一，就是很简单，我们做的比较多是创伤，就是创伤就是这种面机械性，就是用力打下去，医生叫手术啊，很多是，但是产前也有很多双生的小孩，那妈妈这个膀胱很窄，她是双生，那经常是这个哥哥的头把弟弟的弄坏都有，经常有。这个我们如果生第二胎的，可以运动创伤很简单的，就是打球啊，什么运动最创伤？美国的统计，知道吗？踩单车點講？腳踏車。自行車。自行車。脚踏車。不，這個摩托車。不，小孩。小輪車吧。小輪車。美國最多小孩出問題是小輪車。咱還快。獨輪車。不是，就是在山地上騎那種小三輪車也會。唔係兩輪啊，就係單車。自行車嘛。bicycle。小自行車。啊。自行車。它是一种特殊的自行车，非常矮。山地自行车。山地自行车在山地里玩。或者做那种花样的，经常摔倒。第二是足球。足球，因为6岁的小孩他的头脑只有成年人的8分之一，所以这个小6岁之前呢，非常容易踢足球啊，做这个事啊，明白吗？非常多的意外是这样的OK， 另外一个意外是陈总非常紧张的，就是小孩在车子里面不带安全带。如果很快的这个怎么讲加速，不一定是有碰撞，这车很快加速，很快的停下来。这个小孩看我，这个小孩这手这样，只有这样3秒钟，神经元里面的白质听得懂吗？白质 white matter 可以创伤20%，20%的创伤。20%的脑的白质可以因为这样3秒钟里面碰它，很简单，这样你的仇人的白质，一定是仇人，仇人呐，开玩笑，你就在玩，不是啊，小孩很要保护得很好的，很小的碰撞摇动都可以把大脑里面的很多的东西，不要以为是警觉，大脑是最主要的。经常了，我看过一些爸爸是这样帮他的小孩玩，你很开心的，抱住他的呀，很快的不开心了。就是有摇晃症是吧？因为知道吗？小婴儿的颈的肌肉还没发展的，非常软的，但是头就非常重哦。一个婴儿的头都最少有8磅到这是5斤到7斤到8斤的一个小孩的头，7到8斤的。如果你看那个这个肉的颈椎这个摇它，很快的不行。你明白吗？我们经常有很多机会把我们的小孩的脑弄上来。当然，另外一个手术是，明白吗？这个很不明白。但是我们现在北京有没有附身？很多的
很多的很多产前的检查，有很多辐射，是这个很难面对的，就是我们本来是想知道一下小孩现在的情况，但是我们不停的叫 X 光，而且我发现是 MRI 是这个辐射是非常厉害。B 超吧。B 超不是，MRI 是这样，核磁共振，不排的。香港还是有医生要求家长去产前要叫的，这个已经没有了，还没拿其他 X 光没有啊，中毒，这个这个太容易明白了，中毒，是的，这个是为什么？这个是第一项，为什么小孩的脑功能不行？一个脑细胞受伤了。